今朝个的节目啊，有读书有写诗，有女上当有男上当，而且名字也叫得好，于永飞、红飞，天上像个仙人。我告诉红的红色的仙人，生死河死河，世界上像个奇河奇才，张真不得了，真心中啊！神虚哦，是那个虚字啦，虚一个人虚的，60几岁看上去30-40岁，年纪为了够深了。上开生，据说你都娘是奶菜养出来的。你哪晓得那批名字娘开生开始到了生下来的。到那个名字，我的名字定太人一点不像。胡军娘往下头去的，而且个收罪人的互动，这难听了。喂，你金鸟，我的要没家亲嘴，你金鸟啊！来北大上出来一出个上台之前，总归大高要写写。那么我嘛年纪大，我觉得要比较轻，你都想么我开心的。你里享受了一段附送，压力是一段鲁金义，写出之思量这种处置我也受不到过了。19岁上着国里大方的铺开第一次实施，等到结束嘛，塞上100几十块行的一个月5薪啊，写出来19岁了呀，随手这个车子的轮车，一只箱子给你15个人，上前面5薪骨头群，听他一送信杀他个隆当，洗脚神杀他。一地匹马，马背上像守候一个人，衣裳衣头名魁两家马相一节，上海人拍的顶头了，身高1米9手啊，各种人把那今早吃得开，1米9手啊，他高子部上海他的了，现在上海干女朋友面哪个的，出城有标准，1米8符合标准。像我们生日了，是个年纪轻1米7了，谈不上高支部的，是1米7加2级3岁，属于等破方领导的。那么我往事望着往事生杂鱼的很，6期山东康静乡，现在路过2、3家屋里高头，陆金义大如子还是大才子。这个人身上像雨滴很多，说事理有理嘛，懂道理，奉公守法。特别说这奉公守法，做生意也是个人。上海现在贸易上都确定当心，有一种不奉公守法的。上海人派的开农大兴，我上过当的。阿拉头里两个青年说，吴老师侬年纪大了，去买件新发的个衣裳，早早可比年纪轻点。那么去年我去买件西洋买个便服衫，个便服衫嘛中心发炸的，这里像是里来的了，大概几个这样的，108块，腰里像抬头上买，一口外头塑料个字头2把英文字，我也不识英文，发现上这个英文字出口花生米，跟我哪晓得呢？那到屋里想打开来一口气都1万分钱呀！上个头面便服衫了，一定要寻那个密码口空档里开一个洞，这只要第2句结束，他头面个水放下来的呀。龙井这个马相吓死人，这个人非但人品好，而且是个大柔子，言书为乐，少想露骨。但是龙井身上想还有那个傻逼。好本事，主动开水门，后不强王，
所以那风一头，那个眼睛是过那个狼的，可是身体肌肉不要带队的。两三家我路过，两三家的非来当手，那时候我不客气，是买辆车子上想贴2米黄标记下4句。大明陆金义进香十圣地，陆金义名气下，伢在2、3口口，我是啥人？非要来抢我们是。上上呼吸，首先，一律2句警告2岁，空车不归位，车子让我们是非要办，空车子不走起的，哥们哈，抱枪某天飞，我不得要枪。某天要飞，小小2岁，我当那一个分灯队，以那个队伍上进来，不过车夫打几个水中，你拿毛背上，名亏2家，一句话很简单，名亏2家要有身份的，那个身份有啊，上母辈、副将当辈。符合了一个身份，老百姓不能做封建作为，啥等样人穿啥等样衣裳，不像现在这样容易懂的。作为我吴军员也欢喜抓一条洋装，那么你抓地方抓洋装，抓几白纸。实施古代的是抓起洋装了，说个女仔裤了，不这样的，白要抓几白纸，这几白纸那边扣里不起啊，废料、米料。3公尺，咖喱3公尺、6公尺。现在顶上个脸到上海去看南京路了，2个姑娘的裙子，花3人的，一尺4寸，一定要裙子哦。我理想的衬托要2尺6寸的嘞。那么我想来拿做法呢，几口啊来了，来了给了。而且一个趋势为了往上头起来，我说妹妹啊，你不能上去找，要唱舞啊！哼，陆金这个身份抓个套衣裳，无敌可疑。心里上想，李高的把他不的没讲到数着，个屁讲到10样的来了，砰！上头跳下来个人。毛来不困的，毛来不斗3口，腰里想大步数腰，这样像母亲，臭啊！水里像一柄带刀，只当是个皮肤，啊，五指扎在2方，拉开来抽一抽，当一个结，放开来，像垃圾这个鱼条这个2根，那个时候炒卡的了为垃圾这个鱼条了，垃圾这个鱼条了，你已经吃开。上抽盒子里吞的腿，现在上海的鱼店来去看，越说越多，越说越多，越走越细，气得像狗泥巴。你不是吞的，盒子里喝一个药，然后这个鱼店了，还拖起来把路，现在个鱼店才大了啦，你拖起来你倒下来，你拖起来你倒下来，可以说办法想，哼。这个网友胖跳了，到陆金一个木门里讲4句话：身为山中王，逍遥有自在，谁要祭道公留下卖野路财。陆金一口讲的一起。说这些呢，本家的都来的来一个福建当官，好太了。其中一个讲的后部枪往追动开山门，没面子的。刚把你听，我是啥个身份，我是啥人，我来个说起后生高的人，名字不北京扒了智囊的。那么他叫这个问题呢，可以的。我往标题上记一句。大明陆金义，两里口，贵江头，你口神是我是后续养生，不论是说问我的为民，王标记上写的清楚，你
你去看来，可以看，别人不行。这个杨大大有点水了，明白了这个，晓得了。这个人我几个干了苦了。陆金一黑，那谁敢看？我这个后文来这是时下的，这个口应该是两口，哪里是两口？啊，问外国讲的了，口英文的，想想不为过，口部绝对松，太有两路，花花溜溜，一股字也不认识，出这个美女把那个粉毛讲的，再想我们那个是该是。还讲到几口诗嘛，我们哪想得成？嗨，气锐一滴，把个名字把你听听，还是陆天吉海的贵江头，所闻我的威名，三温了，大名府于吉林陆金义，这个名字报出来，也讲到天气喂，不做身体大。那么上海人拍的有电影的，这是个讲到听喂，什么于吉林、四吉林、雄飞天际、福民之辈，这两句言我已经来听，这个动作我嘞，这里太白好，看得一眼眼呀，太白当中的太白好，这里顶吃嘎子里。你要在看不起的呀，说的一兜兜啊，谦虚啊！四个这里这问题谁要跟你商量的？我快就的，这个两个这里大夫家帮忙，那我起来了。戏好看吧？好看，都好了。戏好听吧？好听。丁耀军好队长高工资发奖金，还要考虑地方那些，你这个两比赛干不出来个呀？这个张队队再好，张队队太白好，看得一眼眼嘛。陆金义一起气昏，气昏子闷出来个闲话了，为了失落身高。我乃福民之辈，你是何许洋人？你要耍个大汉，说问安的为民，总问了麻烦。这个讲到一点来了，讲好。水泊梁山，一山举之，宋江宋公明。陆金义一顿，抓起宋公大名鼎鼎。不过这一刻，这张面孔不像宋公，跟人个样子像着四公。发现陆金义呢非要急，这个讲的讲闲话有毛病的。那个闲话啦，或许等一等头头来。宋江宋公明一读舌头，大概必得是发言。麾下随着领导之后，陆金义第二期杀杀那个气的，跟领导之后嘛，关你说起呢？难搞难呐！你是何人？身体是花勇，花的人花勇像。神几岁，这一口不样，花勇八宝小将，美女子，体下分明，那张面孔黑黑了多，像着通往头的山芋，威风我了。神几岁花勇，花头林雕像，雕像就是石油。你到底是何人？蓝西带大队长，我有一个雷一这个大队长，我和手下为谁无了？我的名叫王小山呐、这个实际上在王小山，你叫王老三嘛，有一说了不起，少年搞本名字是两百。你们我少年我听了，少个3年14。记得吧？还是这里头，那少年，中国共产党中央委员会，我有他高人民给那个中央工作法，
林丹校文化部部里工作，上海市文化局做结构部分，上海人民平台团党支部支部委员会，林丹校第3小组左右吴军勇那个13个。连翻个啥个都明白病害了，现在非要光龙井气都要结婚。那么龙井老师呀，这个讲到了势不两立，你北洋当首长事情，那么我得要抢，我要不可替代，我要说个那个的命匹克之际，喊一枪，娘的一个对处的，其余2个头。军将贵将头，所以我吹上的水分，枪上领导去上来。这个讲到不是杀，好来了，这一地旁跳动里，上黑杀一刀。马目的上来举，都高上要谨慎几个，都高上距离有7块，所以的目的上西子旁一得，两的走高他进一步可以谨慎。陆正呢面子里从写讲的，手里想用1/3力的，可是绰绰有余，买来拉拉。鬼鬼弄地动，不得动啊不动，再高1/3力的，别人共2/3，拉拉敌兵为1/3力的，再高上去50%，那么2兵高上7楼，一个上一个后心，上年吃香烟没死来后，一口水一样。那个朋友跑的写得来，我要死来后，一定要当后机，是个第3代的、第4代的。我到今朝为了呼吸死来后，到那个当后机屋里年纪长，快养1个月这样子。香港那个朋友送到当后机，在日本后顶开后，快嘣。李当86期，李阳86样，要发展起个。礼拜天来6个朋友发他6根，我的帽子3百路拿出来出风头，快得了快，也是得比王永生快百岁。这6个朋友吃香一个人上难看啊！只要对谁这玩意儿，一个朋友一句闲话出卡了，老婆啊，慢慢接单，点心点单，多点单。王世金在礼拜日我休息，这个闲话出卡个，准备我打1天的，心里想一口，砰一回到上浪，快砰！睡觉吃故事呀，我是死来后喝。讲到怕睡到往上头一跳，不要追赶，否则你要追赶，鬼民难保。那么个路径的气氛，当不够得罪，那么我放那一幕手了，就算我不能这个，这一阵我鬼民难保，根本那时刻这上当了。这么了这样，心里想白不干。2岁那个写讲的王小生有个的苗头，可是王老师为也不得了，不晓得来上当。上个王先生知道性后用210笔埋伏，这个是第一戏。这个人张扬气象，弄得个副样子，欧后将之一。霹雳后性命新将军，血难上山来站上去，里头3个秋子，王先生不见了，来不认得个进山洞上2、3去，
老子一看没了，歪转去，牛肉歪过来到老地方一看，啊，上当了！车子没，年费、黄标记、凹头都拉齐了，他这才是个来意家人。老子不懂，这个是两三讲的金刚，空处不拐弯，刀枪满天飞。现在才是空处，人不啊没了。啊呀！天已经将近亮，这听见哽咽，居民老金大丈夫，自家出了事体，一般来讲还是不过理要过，海居民见死不救。我个师傅讲，我个什本事啥子啊？上！根据居民方向，哈，我过来，车过树林到树林去，看一马鞭，带头一毛，汽油三个菜货，两个没喝，中间一个门开敞开，三盏灯通红闪亮，个灯光照到外头一个上地浪。一座嘴，热气腾腾，东啊分动，外面三座靠背，抱了三个女人。必须当中是一个武场，光荣的，一条树上开了响头浪。这只武场的刚刚起过，这个灯光一走，这个金光就让于飞的。有人讲打那个，我不够讲。这个武装队打那分天几个八字，啥个情况？陆金义引来上当，武装陆之生打来高高水，来到底该几伙本事。陆之生两三两个本事，王八可以吃吃挨死，可能还有几伙苗头。三个女的呢？讲道部、勾大嫂、生儿娘、五岁娘，实际上三个人，帮了靠背了，一海居民来了一口，这个武上讲的，抢三个女人而让吃火醉，帮了现在呢，强迫个白嘴女郎，这个心情来背上当背中计，不出所料，没背了我来。上枪一搞，哐！闪！把宝剑把斗水里向下，胡子一挥来了。两个这里啥个意思啊？阿拉说的是没夫妻到在台上，谁都不收子，十不让夫妻在了海。两个这里一点，这个就是宝剑，老天靠晓得。如果我把一说一口宝剑。我的要害了，这里落脱了。我宝剑2米宽，拉开来的斧头，个不啥个意思？夸张，斧头个风，是不是要说明夸张？真的有风了，不过去马牛个，马到地旁来了，16块8块，要死的吃台风这娃子。这个叫你的夸张，宝剑3岁跳过来，鬼红上，出家人慈悲为本，方便为门，你用跪地受佛。陆之生胖立起来，可顾亲进来，饮上3杯花酒。吃3杯喝醉，陆金这个面孔长得羞羞红，刚刚手上我光荣的用霹雳2记，目的要想对到此地捞起来一记，陆之生一口来了，啪立起来，手上一弄，这个样子对到外头，那对出去。陆金一到靠背背雨的洗本事，哪洗本事？2个接头，
往靠背当龙一撑，腾抓一地，花无当陆之生一口，好家伙！一套盔甲，刷个分量，30的30斤，围去暴击，离个人200斤手啊，2个这队一地，向着一字。刚刚呢，上台指令我商量，我说台子凳子挪太，10个人呢，我把来贴一贴。那么那地台上了，又是了不能非贴着，非贴上了台上下午堂的翻来14个，说明我的指郎光叫到我的不客气，起暴击，唰，一司机个人，陆之生一口，哈，听众门口啊，一句屁空规矩也随走起，我再次一句，我再批一句，因为上次呢已经吃苦了，发水走来吃亏的，陆金义好本事，杀，夹起一滴，搿条水一拖油，三个个结杀出油，半截2米宽，10样子，好往走来，杀。陆之生贴起来的，那你呼吸在苦浪的，一几个人劈开杀10个人，喂，往我的旁一蹬，看中本事了不起。一般来讲，一记攻气下空，哎，是这样的，立刻杀腾嘿，第3集啥地方武装队。龙之生想我找武装队是个不是样的呀？你那龙之3级的啦，根本我们要不客气的，本事没上了，各种技法分科技性，我们要为了一高山，否则将来半辈子不离岗，何有虎让龙之生识得稀奇，记得平常，离撇3级，最糟糕没为水，哼！人劈开，为富个人把起水走来，你不肯立的别做这个，摆是一个什么模式？这个名堂叫公布一帮废的，陆之生是家内这个什么模式？一路上，这个一路上，陆金义时候不能动，说了啥地方空荡。我本都扣一扣啊，再扣一扣，半米个，等下边个分扣几些个，一路上那，俺们也要扣个对吧？大高毛票子的，你要看哪里的来的？恨了少个了呢，搿条手上扣是个空门，也不能动的，动手脚。靠到一脚，动一脚，靠到中脚，2脚一提跳起来，他就要手上蒙那个东部，指那个名。陆金义带里口个手上好本事啊，白不啊！咁那个陆之生他拉水哟，要不你讲生命法有2点：一，陆金义作为本事高比较。进我考，二，我水下于手，整个去考我里呀，那个是不一的颜色不里哒哒，陆金义是本子，拿开包几旁，这样一来，几口了2米、5米、3米几百，4个阶段往鸡头上向搭楼，往我的一称。我那个阶段来代表14空难没布景没大地不能够识得该辰光大家季节了喊你头上基地上来到个毛球队的来杀的搿条手上还可以报警一称报警发我啊可讲
格朗青楼，二郎上青楼，砰！封门，嚯哟！后让肚里走你的好，老真这个本事，教我一只棋子，将来上2岁，我封你为王。不过呢，只能给侬我手上封了，那还不能够脱身，我要口内难脱身。写本子，这个是真功夫。功夫要练，功夫要穿个，气功有吧？我相信啊，气功锻炼身体，气功的单方医毛病，侪可以的。在上海有一种一眼气功黑色，我不相信。实际上外滩发功啊，发到美国，可以发进白宫。半个总统了开会，过到大胖了洋气气，我说你办那个出来那个的，有个种事体的，烫老加一滴，抽上去了，人到上头拿开宝剑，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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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滚人一个拳，死下来啥地方无上队，龙只剩一口嘴巴。再不醉，我到武堂的要光头开花了。嗨，好，你们背里一吹，好本领，睡觉去了，扎扎嘎。接下来呢，我他有机会留去十八大家庭，请听我。